这是我见过最胖的大熊猫，曾经吃到肠梗阻，不得不动手术，超重超标，被奶爸强制减肥，饿到一度吃草麦惨。它就是熊猫界第一胖妞囡囡，懒到翻身都不用动的，屁屁动一下就行，爬树全身的肉都在颤抖，几秒钟就累了，肚子看起来像怀孕，屁屁胖起来有偿拉链，喝口凉水都能长胖，说的就是囡囡。他最喜欢去的地方就是小卖部。开饭喽！肚子好饿。老板，给我来根胡萝卜。要不要海盐？不要。几乎天天蹲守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减肥，倒车入库都用上了，不愧是囡姐。曾经囡囡也试过努力减肥，试着做仰卧起坐，也试过拿着沙包爬树，然而并没什么用，还不如舒舒服服的摆烂。胖的熊会比较容易被卡住，也比较容易摔倒。他也习惯了，以前他会因为游客说他太胖生胖气，扔竹子满地打滚，现在他已经习惯了，你说你的，我吃我的，这个肥是一点都减不了。奶爸一直都有帮他减肥，控制他的小零食，可他去吃草麦惨，偏偏奶爸又吃他这一套，心疼他。囡囡这一身肉全是自己吃出来的，奶爸说他吃东西不用闻，都是直接上嘴的，啥都吃不挑。为了让他多多运动，奶爸每次都会把食物放得比较高，比较隐蔽的地方，就希望他可以动一动，管住嘴，迈开腿，不能再胖了。